这个异响听到了吧？可以看到是左前的雨刮片跳动啊，一直跳一直响啊，这个我们需要调整一下。在调整之前，我们要了解它的原理啊。这个我手摸这个就是一个刮片啊，橡胶刮片。橡胶刮片在刮雨的时候是这样的状态，啪往上面走，啪往下面走，这样一来它就不会有异响，一翻一正，一翻一正啊。当有异响的时候，它是呛着往上走，而且还会跳动啊，玻璃上还有跳动的痕迹啊。它这个是往上走的时候跳动。那我们调整一下雨刮臂，这个雨刮臂怎么调呢？很简单，我们找把活动扳手啊，我来给大家讲一下是怎么调啊，怎么个适度调啊，不能调太多啊，调太多都会变成往下走有异响。这样扳一下，找把活动扳手啊，这样适度调一下啊，不知道调多少就少调一点，如果调多了就会导致往下走的时候响啊。我们这个时候调完以后装上去试一下。不管什么东西，当我们了解它的工作原理的时候，都是很好去维修调整的啊。消失了吧？这就是一个小的案例啊。所有的东西，机械的东西，都是这种原理。只要我们了解它的工作原理，就可以迎刃而解。给小张点个赞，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